我操你妈的逼主播呀！好像是主播。我操你妈！好像是主播！你妈了个逼，谁走我这儿来了？同行。真他妈是同行！操你妈，傻逼！应该是人，真是人，猪了。我管你妈，这是主播吗？看手套了没？哎呦我操你妈！这个嘚儿喝的，那都进来玩呗！你这鸡巴，这是谁他妈故意坏我来了，还咋的？还是鸡巴什么鸡巴玩意儿呢？那也不至于，我操你妈吓跑了。